肉粽一个。嗯。哎，你好，你好。嘿，我待会儿上去给你开什么露营灯啊，然后厕所啊、卫浴的哦，好灯，好好好，因为晚上我也不要你这样按摩。好，呵，不用开太亮，没关系啊。OK， 没关系，我待会儿上去。
好， 。 。好，
有在买吗？哎，有。我先停一下哈。全麦多谷桂圆抹茶，还有巧克力是昨天的。是吧？这个每一包都240，里面有2颗。哦，有2颗。常温3天冷冻。好。全麦多谷这个是不甜。这个好的。